不及要出发。在你里看见我要去采一束最先盛开的格桑花，不能陪你去到海角天涯，就让花儿替我陪着你吧。如果太阳下山我还没回来，你走吧，不用再等我啦。其实我知道这一份缘分尽了，遗憾心里还藏着几句话。明知道不可能陪你过完余生，这些情话不说了也罢。不怪老天要收回我的芳华，就当今生和你相遇的代价。